哎，你真的很胖哎，要不要减肥一下？你最近也胖太多了吧？喂，你也太胖了吧，要不要减肥啊？要看自己肥成什么样子，你看那个肚子，哦，真是受不了。哎，还是要减肥一下吧，那个肉都可以当猪扒包还是什么肉了，还是你以为你是生猪在咬橘子？哎，拜托吉雷赫吧。嗨，我是体重机，我是白本工，我是变胖的白本工。啊，说真的啦，齁，刚刚那些人啊，齁，无条件的一直攻击我变胖还是怎样，要不要减肥什么的，啊，是干你们屁事的。我难道不知道我自己变胖了吗？当然知道啊，还需要你讲吗？那我就是我啊，就是想吃一下那个啊。那到底减不减的干你屁事啊！我曾经瘦的时候，你怎么又说哦好瘦，要多吃一点哦？啊，我很不健康的时候，哎、啊，你不要再吃不健康减肥哟。然后人家说，哦、减肥瘦瘦很好看，有吗？我减肥瘦瘦很好看吗？我不觉得啊，我看拜托一下吧。要减肥不减肥，要决定啊。嗯，减太多了吧？